手机厂商在影像方面的各种宣传、各种吹，我相信大家都已经见识到了。那么如今呢，他们已经染指到了 RAW 格式。那么今天的主角呢，就是三星新推出的 Expert RAW 这个软件。你听它这名字啊，它不但可以拍 RAW， 而且还是专家级的 RAW 格式。那么我们就看看它跟自带的相机软件拍出来的有什么区别。那开头呢，先问一下大家对 Expert RAW 这个软件的期望值怎么样？如果你认为它明显会强于自带的相机软件，打1；如果你觉得就那么回事吧，打2。那开头呢，还是我们的鼓励摄影环节，我们会用手机去拍摄一些摄影作品。照片不会说，也不会动，但照片更长久。那前面的照片呢，都是用手机拍摄的，希望可以在摄影方面给您一些新的思路、新的想法。欢迎收看 ZPH， 记得点赞加关注哦，这样对我们的帮助非常大。那回到咱们这期的主题，就是 RAW 格式。我相信玩摄影的人对这个格式应该不陌生，它可以保存更多的亮度信息、色彩信息，可以让你的后期空间变得非常大。但是一直以来，手机的 RAW 格式其实很一般啊。一个是因为它的硬件确实跟相机比起来差的很多，还有就是它的计算摄影能力非常强，它可以通过多张合成来生成一张看起来已经很不错的 JPG 照片了。那么它就不需要一张非常厉害的单张的 RAW 格式照片了。不过现在呢，我估计三星也想明白了啊，反正数码设备拍照片必须得先生成 RAW， 才能转成各种其他的图片格式。那既然照片已经多张合成了，干脆就多张合成 RAW 吧。没错，您没听错啊，这回 Expert RAW 这个软件生成的 RAW 格式并不是感光器一次拍摄生成的，它也是通过多次曝光、多张合成生成的。那不管怎么样吧，今天我们就来看看这个 Expert RAW 拍摄的这个 RAW 格式跟它自带的相机软件拍摄出来的照片能有多大的区别。现在看到的就是 Expert RAW 这个软件打开之后，那么界面中呢也是有4个焦段切换按钮，对应的就是三星 S21 Ultra 后摄的4颗光学镜头。右边这部分调节的就是除了光圈以外的所有的拍摄参数，比如说你的快门速度啊、你的 ISO 啊、你的对焦远近啊，还有你的白平衡啊，这些都可以自己调节。画面左边是测光模式啊、打开直放图啊，还有一些设置的按钮。这个软件在每次按下快门的时候都会生成2个文件，一个就是 RAW 格式文件，另外一个就是 JPG 文件。你们可以看到我拍摄了很多张照片。RAW 格式的文件体积是比较大的，一般是3-40兆左右。那么 JPG 呢，就是3-4兆左右啊，差10倍。那么也就是说，这个软件按下一次快门会生成将近40兆左右的文件。还有呢，就是这个软件拍摄速度很慢，当你按1次快门的时候，你就能感觉出来了。但如果你快速的摁2下快门的话，你看我现在摁的还不是很快啊，中间隔了几秒。但就是这样，如果你到相册里查看照片的话，也要等上很长时间。那上来先解决第一个问题，就是用 Expert RAW 这个软件拍摄出来的照片在分辨率上跟默认的相机软件有什么区别。那么现在画面左边呢是 Expert RAW 软件生成的 RAW 格式，那画面右边呢就是默认相机程序直出的照片。从画面中你们会发现，RAW 格式的照片在色彩上好像没有相机程序直出的照片好看那是因为 RAW 格式还没有调它默认的色彩确实是没有相机程序直出的好看。那么至于 RAW 格式的调节呢，我们放在下一个部分。这个部分咱们先解决分辨率的问题。
那么现在看到的是主摄，那如果你刨去颜色的区别之外，这两种拍摄方式在解析力上区别不大啊，可以说没有什么区别。那如果换一组对比呢？其实换几组对比结果也不会改变，因为我拍了很多张照片，我都仔细比对了。Expert RAW 这个软件在分辨率提升上并没有什么帮助。当然了，这也包括超广角的对比、3倍中的对比跟10倍的对比。可以发现，在任何一颗光学镜头下 ，Expert RAW 软件对分辨率的提升是没有什么帮助的。而且还有一点，在默认的相机程序下，主摄是有1亿像素高清模式的，但是 Expert 软件是没有这个高清模式的。那么在解析力方面，确实是原生相机的1亿像素在解析力方面优势很大。那下面解决另外一个疑问，那照片的后期能力有没有提升呢？照片导到电脑之后，你可以用 Lightroom 调节，也可以用 Camera Raw 来调节。那么为了对比方便呢，我们就用 Camera Raw 来调节了。现在画面左边就是 Expert RAW 拍摄的照片，有 RAW 格式，有 JPG。那么这回咱们主要讲 RAW 格式。那画面右边呢，就是自带的相机软件直出的 JPG 照片。一会儿咱们看看对比效果。先打开一张图中明暗对比比较强烈的 RAW 格式照片。RAW 格式是可以保留更多的色彩深度的，也就是明暗深度。打开以后呢，我们发现，哎呀，这个暗处真的是非常的暗呀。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调节这个暗处的亮度。调节阴影之后，我们把阴影的数值拉大，可以看见阴影的细节就全出来了，但是不要调得太大，因为调太大呢就噪点了。当然亮部细节你也可以调啊，你可以让天空中的云多一些，等你调好之后呢，就保存就可以了。那下面呢，咱们打开右边相机直出的 JPG 照片，打开以后呢，这怎么不用调，这细节就都有了，这。而且呢，不但它不用调就有细节，而且它现在还能调，你还可以把亮部再稍微加一些，也可以减一些。亮部的云彩呢，你也可以多一些，也可以少一些。那这点对于 Expert RAW 拍摄的 RAW 格式来说有点打脸。从这张对比图您就可以看出来，默认的相机软件拍摄的照片在亮部没有过曝的情况下，暗处细节就是比 RAW 格式要丰富得多。那经过简单的调整后呢，两种拍摄模式也没有什么区别。相同的情况也出现在超广角上，相机直出的照片宽容度已经非常不错了，未调整的 RAW 格式是不能跟它抗衡的。但就算是调整后，RAW 格式的效果好像也没有直出的强，那是因为暗部细节不能玩命的提亮啊，要不然噪点就太多了。那这个拍摄 RAW 有什么意义呢？现在看到的对比都是主摄跟超广角的，那长焦有没有什么变化呢？有，但是不在宽容度环节，它的区别体现在夜景拍摄上。Expert RAW 这个软件在拍摄夜景的时候，跟自带的相机软件是有区别的。首先呢，它不能关闭自动夜景，也没有专门的夜景模式。那么它在每次拍摄的时候都是自动夜景。不过呢，它有一个我认为好的地方，就是在夜景拍摄的时候，哪怕你选择3倍跟10倍镜头去拍摄，那么它调用的也真是3倍跟10倍啊，不像自带的相机软件。到夜景的时候呢，你用3倍拍实际上是主摄数码变焦，你用10倍拍呢，实际上是3倍数码变焦。成像特点上跟前面宽容度调节、色彩调节是一样的，就是 RAW 格式的直出是没有相机直出的效果好的。那你稍微调一下呢，那效果就是两种拍摄模式也没有什么区别。当然了，在超广角上也是一样的没调之前直出好，调完之后两种差不多。调节的方法呢跟前面是一样的，要么用 Lightroom， 要么用 Camera Raw， 反正就是把 RAW 格式打开之后，如果你的暗部细节太暗了，你可以稍微调亮一些，但是不能调得太亮因为噪点实在是太重了。那亮部细节如果过曝呢，也可以往回蹬一点，但是你调完之后你会发现真的跟原生相机拍出来的没什么区别。Expert RAW 这软件是没有夜景模式的，前面已经说了可是相机它有夜景模式啊。从拍摄效果上看，RAW 格式在没有调之前的差距跟相机的夜景模式还是挺大的。那调之后呢，那还是挺大的，就因为RAW 格式在提亮之后噪点真的非常多，而相机的夜景模式拍出来还是很纯净的。那同样的情况在超广角上还是一样的，但是到了最暗的祖传神助 Pro 场景，主摄上的表现RAW 格式还不错调节之后跟相机的夜景模式比较接近，但是超广角还是不行。哎呀，这 Expert RAW 到底有没有行的地方？有，中长焦上就行了。在拍摄夜景的时候，咱先看3倍放大看细节，确实是RAW的细节解析力更高。再看一组3倍的对比也是一样RAW 格式的中心解析力确实是更高的。这种清晰度的优势也延续到了10倍长焦上，只不过在细节还原上也没有默认相机软件的夜景模式好。经过前面一番折腾，我发现只有3倍跟10倍在夜景拍摄上 Expert RAW 这个软件稍微有一些优势。那下面看看视频录制的表现。Expert RAW 不能拍视频，
哎呀，那我算是省了点劲儿了。那下面我们就总结一下三星新出的这款自称专家的软件怎么样？三星 Xport RAW 算是给喜欢手机摄影又喜欢 DIY 的朋友推出的一款相机软件，它的拍摄界面里能调的地方真的是挺多的。从成像上说呢，它并没有和原相机软件拉开差距，对我这个懒人来说呀，就算后期了也没有什么差别。那如果你是一个特别爱琢磨的人呢，我估计可能会后期的比我好，但是你一定要花费比我多 N 倍的时间，才能调出比原相机强的效果，而且还要忍受巨大的文件体积带来的存储压力和只调一次就永远不再打开的RAW格式，再加上日后还要犹豫到底删不删这些RAW文件呀，仿佛我当年一样。看完这期节目，你可能会说 Xport RAW 并不强大，也可以说原相机软件效果已经很强大了。但总之呢，还是我开头那句话，如今的手机RAW格式并不像相机的RAW那么重要。那如果哪台手机的RAW格式你觉得特别出色，那我告诉你，多半是因为它的相机计算摄影不够优秀带来的。那既然都说到了相机RAW格式了，我们要不要用相机跟手机比一比呢？哦，对了，这次的 Xport RAW 软件的版本呢，如图所示，希望以后的版本表现能更好吧。OK， 又到结尾了，看完上面内容呢，希望你可以喜欢我们的节目，记得点赞加关注啊，记得支持我们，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